实我们交往过就基本上是同居在一起，然后我觉得各方面我们两个都很契合，然后我们都准备好了，我说希望这个空格你愿不愿意填满它，他愿意。下一题啦，陈志强精益求精，欧美数一数二。结果其他人都写护理师说你怎么这么快。怎么大家都知道了？还没有，还没有。目前看，我们是希望在年底前，就是我们交往过就基本上是同居在一起。然后我觉得各方面我们两个都很契合，然后我们就准备好了。你笑什么？然后哪一方面最契合？因为金颖其实很包容我啊，我的性子有时候比较急。有一天晚上我觉得我们两个都准备好，那我也是应该要开口这样。我不是那一种希望大家来帮我那种起哄，嫁给他，嫁给他。在家里，什么都没准备。我还在准备钻戒中。我就从抽屉拿了一张户口簿过。对，我说希望这个空格，你愿不愿意填满它？有下过吗？在床上，睡觉前，一定要下去啊。下一题啦，你觉得呢？这种时候会接下来会？还有问你说钻戒，我在准备中啦，给我一点时间。现在在考虑要先办婚礼还是要先生小孩？对，其实只是一开始的抽血没有那么顺，就是抽血的数值没有那么好，但那个数据没有到所谓的理想的状况。后来取出了十三颗，一颗好像是坏掉了，不太好看。下一步就是再精呢。那个我很上心，很开心吧？通常都是选片时间会比那个完成的时间还要再久。然后那一天，因为他也是去抽血干嘛的，然后他很辛苦，就很累，然后有点虚，然后护理师就说：“那陈先生，我们带你到那个房间去取精。”他在旁边丢一句话：“快一点，我很累。”我那个压力就很大，我就大概就可能跑就完成了。我一进房间，他在里面等，然后旁边还有一个护理师也在陪他。我一进去，他就回我，看到我就说：“你怎么那么快啊？”整个面子都没有，说可以不要这样子吗？怎么没有人问我那个精虫的质量好不好？所以医生说，他说你这个数据放在欧美都是数一数二的。他说欧美哦。他说我的活动力、我的数量什么，就是不像我这个年纪。头好重重的。对。今天还有谁？苏伟要结婚了吗？对啊。